没有啊，美丽。没有了，卖完了，我们就是最后一份。宝妈带娃长车自驾，在柳州，昨天的风太大了，地上这个不就是我们的帐篷吗？柳州不仅螺蛳粉好吃，而且风景还特别的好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柳州的免费绝佳露营地，水电位齐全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启辰妈妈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启辰。今天出了个大太阳，这个好像是我们的帐篷。天哪，它就这样舒展在地上，造反了！我要下去站到帐篷上面。你站到帐篷上面干嘛呀？今天的风超级大，把我们的帐篷也刮翻了。这脚一踩可以当个地毯，但是我们不踩。那帐篷里面还有我们的桌子呢，桌子在这里，狗子的衣服在这边晒着。那下面就是柳江的江水。哎，它已经爬上去了。早上一大早起来，出了个大太阳。昨天洗好的衣服已经晾干了。昨天的风特别的大，那衣服也跑到那里面了，刮飞了。跑快去，自己的衣服自己去捡，跑快。好，老棒了，我给你点赞，厉害。我的好衣服啊，你的好衣服呀。那下面就是柳江，我们在车后面就可以看到。等一会儿妈妈带你去江边散散步，行不行呀？妈妈得把帐篷收起来啊，把这个也收起来。小狗子在无时不刻的占地盘儿，快点宝贝，这是昨天给它刷的鞋垫，都是玩具啊，就坐在那桌子上玩吧。把这个放起来嘛。给狗子补充营养，整碗焖肉吃。大概开车5分钟就是碧桂园，咱们去那边整点粥喝吧，小狗子想喝。紫菜卷是吧？紫菜卷里面卷的是蟹柳吧？好，来一个。这个是加一点米浆在里面蒸的，这个叫做卷粉，它跟广东的肠粉有点像。小狗子说想吃，于是再整一碗吧。加肉的一条3块5，我的是加肉的，小狗子是加肉加胡萝卜的。酸豆角、小葱花、葱头、红辣椒、海鲜酱，来一点这个，听说是酸的。花生碎来一点，我这个都可以了吧？卷粉蒸出来是特别嫩的，用筷子夹都不容易夹起来，容易夹碎。米浆蒸出来的，它叫卷粉。我妈已经3天没有打我啦，我妈已经你妈3天没有打你了呀？赶紧吃吧。感觉自己萌哒。跟我想象的一样，她没有吃，于是我只好把它报销了。旅游驿站，尖峰驿站。为了拍下这个露营地，吃过早饭我们又回来了。这里就是我们住了有3、4个晚上的柳州免费绝佳露营地。这里每天都有房车、床车，还有各种搭帐篷的，每天都有人作伴。咱们就停在这个地方吧。这边晚上在这里露营的人还是挺多的，虽然天特别的冷，但是这个驿站还是相当热闹的。虽然这里的车挺多的，但是总会找到位置的，总有空缺。大不大呀？它这边也没有具体的位置，这前面有一个站牌102，本站是油炸屯溪，它这个后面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露营地，导航油炸屯溪就可以了。这个露营地就在这个环江绿道的一个入口附近，这边就是入口，大概也就是10米，咱们就走到了咱们的露营地。柳州市环江绿道为亲水景观赤骑行赛道，全长30公里。路面宽4.5米，今天的天气也是特别的给力，特别的晴，四面的风景特别的漂亮，但是吹的还是有点冷的，温度大概是10度左右吧，还可以接受。我们在这边待了有4天，到今天我才知道它是专门的一条自行车道。柳州这边也太好了吧！
我发现他们这边的卫生间基本上都是有电的，就是你偶尔的手机没电啊，干啥的，可以在里面充个电是没有问题的。既然是自行车的，咱们就去找一下，看看有没有自行车能带孩子的自行车。快点，狗仔！小狗子很给力，每次都跑得老快老快的。哎呦，越说跑得越快了，还老说，要不都追不上了。到了今天才知道为什么晚上总有人在这边骑行，每天晚上都有。那边是我们的露营地，中间隔了一条路，这边就有共享单车。它只有一个凳子。对，它只有一个凳子，那小狗子咋办呀？小狗子要不跑着吧？我就这样坐上去。你抱着我就行了。最后经过我的观察，发现它真的没法带小狗子了，于是还是不骑了，就这样吧。如果没有带这么小的小屁孩的话，建议可以骑一下他们那边的环江赛道，太漂亮了。你抱着我就行了。我抱着你没法骑，那就走吧。我想骑。还给狗子急的东西都放进去了。我就想要。哎呀，那也没办法啊。嘟嘟嘟。假装在推车。到我们露营地了，卫生间的另一边是个小商店，当然小狗子是不会放过任何小商店的。卫生间。镜子特别的干净，随便拍一下吧。撤。好吧，这个是卫生间的后面。刚刷视频，居然刷到50岁阿姨自驾游那个阿姨，她居然给我们一个露营地，好巧啊！天天刷视频，这下见到真人了。刚想打个招呼，看到他们上车走了。应该是吃饭去了吧。接下来就是在柳州的收尾工作，把咱们的快递取了，就要告别这里了。我们的快递已经取到了，给小狗子买了一口锅，你看，还有一个小铲子，天哪，太精致了，咔嚓咔嚓的炒一会儿菜，还有个小菜刀，小狗子特别的想要，于是就满足它了。担心太晒，咱们还又整了一个防晒的口罩，这样就非常的有安全感。现在开始向海南出发，现在是下午的2点，走之前再整碗粉吧。柳州碧桂园追玉这一家的粉非常不错。碧桂园这边，儿子被风刮晕了，今天风特别大，瞧一下他的小头发。我们自己带的肉放进去了，好，谢谢老板。连吃饭的时间也不放过，小狗子也要玩他的做饭的。放配料时请勿讲话，这个不辣吧？这个辣椒有吗？不辣吧？有点辣。酸笋要吗？酸笋要，吃一点点的加酸笋，一样加点丝去尝一下。加点酸菜，好，酸菜好。这个有点辣，有点辣就再加点辣油。啊，这个豆子要没？豆子来一点，来点这个好香香的。好，走了，多高点。好，谢谢。没有，慢吃了。好，这么大一大碗，特别的实惠。来，狗子的饭，我的。今天是在柳州的最后一顿，还是粉。在柳州吃的这几顿饭，他们都是小料自己加的，想加啥加啥。往反正这边慢慢走着吧。这个粉里面是加了肠的。没有了吗？快完了。啊，这样啊。不好意思。还用关门？没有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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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。中途又来了好几个人，没有饭了，我们是最后一顿。今天的运气太好了。没办法，我们天天天天都是这样子吧？天天都有走。啊，2点过来。我们讲这么多开始了。没有白吃。确实好吃。酸酸辣辣，特别鲜。没有啊，美女。没有了，卖完了。没有了，什么活动完了？什么活动卖完了？6点没有。我们又是最后一份。
没有了。都没有，刚刚那个不同吧。我们这多少钱？8块钱。8块是吧？鱼的好吃不贵，60会很有好吃。8块钱，太好吃了。先导航一下，我的位置到徐闻，现在的距离是前往湛江市，全程557公里，大约需要5小时48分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海为家。